子正在围攻猴子，猴子不是对手，只能落荒而逃。一只小狗不小心闯入了猴子的领地。刚开始，两只猴子对小狗表现得比较谨慎，它们对小狗充满了好奇，不知道它到底有没有危险。可是没过多久，猴子原形毕露，两只猴子开始欺负小狗。它面对两个凶神恶煞的猴子，没有反抗的能力，只能任由摆布。可小狗的怯懦并没有让猴子收手，反而它们变本加厉，不仅欺负，还开始撕咬，甚至抓住小狗的尾巴不放。终于，小狗找到机会挣脱了猴子的控制，但是它依然不是两只猴子的对手。小狗趁着猴子不注意，迅速地逃离这里。没过多久，猴子就被狗子三兄弟围攻。两只猴子很明显不是狗子的对手。现在这只猴子极其狼狈，来不及逃命的猴子被抓住后遭到了疯狂的撕咬，其他的猴子赶来救援。